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呼吸机匠人频道。今天咱们谈一个话题，就是打呼噜、呼吸暂停有这么多的危害，那到底是哪些人群容易犯这个打呼噜、这个呼吸暂停这个问题呢？那我们来谈一下这个话题。大致上呢，咱们可以分成三大类吧。一大类就是说这个肥胖人群。肥胖人群呢，顾名思义，就是说是他的体重超过了正常体重，BMI 大于30以上的肥胖人群，为什么容易发生打呼噜、呼吸暂停呢？因为肥胖的人啊，他的这个肥胖是全身性肥胖，首先你肚子大了，是吧？其次呢，就是说你肥胖，你脖子也粗了，就像我这样的，我个人看我脖子也有点粗，实际上我也有打呼噜的问题啊，就是说他脖子粗了呢，导致这个上气道的横截面积就狭窄了。横截面积狭窄，气流量通过的，就比较难通过，所以说呢，就是容易发生这个呼吸暂停。还有就是说，刚才咱们说了，肚子胖，这个在胸骨下面有一块肌肉叫做膈肌，这个膈肌是起什么作用的呢？膈肌呢，实际上是我们晚上我们呼吸的时候都会用到这块肌肉。可是当这块肌肉外表面全部被脂肪包裹的，会是个什么情况呢？如果说打呼噜发生呼吸暂停，那人马上就会调动这个胸腹运动，胸廓就开始运动，又开始用通俗点讲就是鼓肚子一口气可以把这个气道冲开来。但是如果胖人肚子胖的话，他那个肌肉找不到了，他那个肌肉不好使力呀，所以说呢就发生了这种呼吸暂停，就更容易发生呼吸暂停。还有一个人群呢，就是很大一个人群就是老年人。为什么说老年人容易发生呼吸暂停呢？有些老年人他不胖，他也瘦，但是呢也发生呼吸暂停，因为什么呢？因为呢，在我们上气道这个地方呢，有一块肌肉叫做扩张肌。扩张肌是干嘛呢？就是晚上睡觉的时候，这块肌肉如果说有弹性、有韧性的话呢，你的气流可以通过它出去啊。但是呢，随着年龄增长呢，这个扩张肌呢逐渐在衰弱，失去韧性了。这个扩张，这个老人的，大家可以注意看一下自己身边的老人、父母啊，这个肌肉的流失量是非常大的。所以说呢，老人扩张肌一旦松弛的话呢，就极容易导致这种呼吸暂停。这就是为什么有一部分老年人，他在年轻时候，我打呼噜打了20-30年了，怎么最近感觉打呼噜不一样了吗？实际上就是因为这个扩张肌在松弛，而且还这个地方呢，咱们等一下再说吧。好，我们再看，还有个人群呢，就是说男人，男的呢，就是说有句民间有句古话叫做10男9寒，什么意思呢？就是打鼾的鼾啊，打鼾的鼾，10个男的呀，有9个男的是打鼾的，打呼噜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呢，这个主要是荷尔蒙的原因吧。因为在国外呢，有些学者也做过一些调查，就是说，这个男性一般来说发病率是女性的2到3倍。国外的睡眠监测中心呢，也做了大量的睡眠监测的患者呢，他发现啊，这个男女比例竟然能达到8:1，就说这个男的更容易发生这个呼吸暂停。一方面嘛，这个主要是跟这个性激素有关系啊，雌激素呢对女性呢有一个保护的作用，就是说，因此呢，在这个绝经前的这个女性呢，鼾症基本上是没有，但是绝经后的一些更年期之后的女性呢，也容易发生这个呼吸暂停的情况。好，我们再谈另外一个原因，遗传。遗传为什么叫做要说遗传容易导致呼吸暂停呢？比如说有些特殊的面颌结构，什么面颌结构呢？大家注意看我这个面颌，我也有点小下颌，还有下颌回缩，有的人下颌是这样回缩的，这种下颌呢，也一旦这种斜躺上，马上就很容易发生这个呼吸暂停。还有些人是先天性的上气道狭窄，扁桃体肥大，悬雍垂肥大，这些人呢也是由于这个遗传性的。另外呢，肥胖也有家族倾向啊，肥胖也容易遗传，一旦遗传肥胖的话，那就很容易发生呼吸暂停。好了，我们大概说了就是三类人群：老年人、肥胖人群、男人。还有一个原因，额外的原因就是遗传。当这4条原因互相存在或者交叉的时候啊，这个时候呢，问题就更严重了，就是打呼噜、呼吸暂停的人就会明显的会增多。
一般来说，国际上呢认为这个睡眠呼吸暂停的发病率是在4%到5%，但是呢，目前来看呢，就是我们东方人比西方人更容易发生呼吸暂停。有人不满意了啊，有人说那西方人吃的比我们吃肉，他肥胖的人比较多。没错，西方人是他的高热量饮食方式啊，但是西方人有一点，西方人的面颌结构比我们东方人要大。我们中国人、东方人的面颌结构呢比较小，这个下颌这块呢相对来说有点短，一旦肥胖的话，马上就很容易出现睡眠呼吸暂停。但是西方人你注意啊，西方人属于大下颌，另外呢，西方人的这个鼻廓比较大，相对来说他的气道容量比较大。就是如果他不是特别肥胖的话，实际上这个睡眠呼吸暂停的发病率不是特别高。反倒是我们东方人，由于现在大家经济发达了，大家吃的也好了，运动也少了，很容易发胖。发胖呢，然后又加上我们本身的东方人先天性的面颌结构，这种面颌结构就非常容易引起睡眠呼吸暂停。好，我们今天就跟大家说到这里，就说是希望大家呢能够管住自己嘴巴，不要胖起来，能多锻炼就尽可能多锻炼运动啊。好的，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。我是岳老仙儿，我在宁波，如果有兴趣的话呢，也可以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平台宁波呼吸机啊。如果您恰好在宁波呢，也可以直接来我们的办公室，我们来我这个办公室，就我后面这个办公室做一个当面的交流。我在这个地方呢，可以把这个打呼噜以及呼吸机方方面面呢跟大家交流一下，交流这方面呢，我也只能说是我自己呢也是稍做了研究呢，谈不上特别深刻呢，只是我也希望能跟大家多多学习。好的，我们的地址在宁波市海曙区中山东路181号中融信国际商厦7楼734，我在这里恭候您的到来，谢谢。